嗯，念亲，你怎么了？哦，我有为无吴 你怎么了？这是紧张兮兮的。嗯、我，吴岩说要带个人来见我。没猜错的话，应该是他妈妈吧？那的确是应该好好准备一下。你怎么知道？我刚刚去机场，呃，接朋友的时候碰到他了。哦，对了，那我赶紧去买菜了。嗯，这正好到饭点了，一会儿人家来了，我们正好一起吃饭。 是 <laughs>。 年青，已经九点了，你看要不我回头再打给你哈、啊，挂了。凉了。 我拿去热一下吧，不管怎么样，先把饭吃了吧。 妈妈，我已经长大了，您能让我按照自己想走的路去选吗？我知道我会有挫折的，但是，我有我很坚强的。那，就算是被打倒了，不是还要一个很爱我的妈妈，还有爸爸吗？对不对？ 我回通城了，无烟，妈妈再也不管你了，随你怎么样都好。我现在算是明白了。 不管我说什么，你都听不进去。但是你要记住了，路是你自己走的，人这一辈子是找不到后悔药吃的。以后你要遇到什么事儿的话，也怨不得别人。 我想睡会儿。